我妈住院好几天了，咳嗽、感冒，重感冒。现在煮一下雪梨橘子水给她喝。这是第3天了，她说喝了喉咙不舒服，就叫我再煮多一点给她喝。带饭过去给我妈，这个是饺子带给我哥吃的，我哥在那里看。舅舅在那里。哦，还有外婆说她今天要洗头哦。洗头啊？叫我带洗发水，她说在这里住院几天没洗头了，头痒了，还要带吹风机哦。她没有带吹风机。要不带梳子啊？梳子她有。哎，你们把口罩拿上，现在那个感冒什么传染好严重。对呀，考虑她有那个病毒。到医院了，把饭拿上去给外婆和舅舅吃。好，这有嘞。好没有？好，这好。明天中午再洗。你就洗，今晚太晚了，辛苦小姨了。辛苦。这个是煮的排骨汤。好甜啊！外婆说好好喝。哎呀，点嘛？我不过有。赶紧过来给外婆洗头了。外婆昨天晚上说了一天晚上，我说怎么什么时候还来不给我洗头啊？讲的很难受的。好。洗头来看，我看看，哎，泡了吗？开始洗头给我妈了，我妈吵了几天，她说在家隔一天洗是吗？现在好几天没洗了。这是他外婆啊？哎，水上。外婆担心把那个水溅在地板上面被别人骂，我得给啊。头发跟我妈的一样少，一模一样，真的很少。我跟她的一样，头型都一样哦。直接上一指。不用洗那么多，这个是清水的，不是椰子水。哇，就这样吃点水就能洗了，厉害哦！可以这样洗头的。那洗头要看日子的，要出太阳，要有太阳照着它温暖，要不然洗了它凉，它又骂你的。舅舅说，明天你们还不去洗头给他，他明天就拔你们的毛了，真的太难受，高级享受了。你看这小姨今天是洗过头发专业的，泡沫很绵密啊，担心把衣服弄湿了，加一个垃圾袋。老頭毛啊，有跌落有人頭頭最都會啊，那個給他嘅，即係跌最嘅嗰台的嘛。我以前幫他洗過啦，用那些洗髮水啊，起碼打5次都沒起泡的，像水一樣流下來的，這個就能有泡，1次就有泡，這個第2次就這麼濃的泡。對啊，過水了。過水。昨天就想洗啦，我很晚才來呀。洗頭髮。這個油頭啊，又不會燙頭的，我們那種傳統的就是吹的頭皮發燙了。你看剛才那個頭髮是連着頭皮的，現在蓬鬆的。看起來頭髮變多了。長髮飄飄，你看又柔順，一絲到底，飄逸的長髮。奶奶灰哦。染都染不得這麼多。外婆灰，好啦，漂亮了，可以了。最後我。好，哇，漂亮哦，美女哦，長髮飄飄。可以。我頭髮比我都漂亮哦，你看。OK，我頭髮嗎？狗屁。哎，站在後面是美女，時尚美女一樣哦。是後面。18歲的背影的。哇，狗屁18歲的背影。確實很蓬鬆，你看這個頭髮，這硬硬的頭髮。對呀，很美了。你的頭髮笑的見牙不見眼，跟你一樣哦。對，你看頭髮這麼昨天吵死了，我的天哪，跟我的也是一樣。多個好。得的啊，hello啊，漂亮啊。就等於要不對耶，對就不會耶，對，都給沒咯，可能就好。多個啲啊。